不然你用狗好了，自然有汉字可以让大家猜一下。好啊，反正我们都 English 都那么多，大家也都知道我们英文很好了。当然也要让大家知道我们日文也很我们好，没有问题。暗示、心に無意識のうちにある観念の什么什么什么 L 什么耐えるような刺激。皆さん、こんばんは。こんばん、暗示です。哎呦喂呀！我跟大家说，我现在用这个 Xbox 的手把，我现在每走一阶，我的手把就扑通、扑通、扑通的动一下。哎呦，我觉得它这个手把的震动感，仿佛我踩高跷在走这个楼梯耶。感觉不错吗？对，就是是不是高跟鞋是踩高跷哎。等一下，你可以魔魔女丽女，卡，魔女丽卡，哎，哦，哎、欸、我，人家是一个 pretty 的 girl，大家晚安。我的身材看起来有点怪怪的，我的脚好像比想象中还要长，非常非常多，而且有看到吗？有的，哎、欸，没有啦，那影子啊。是吗？这样是合理的吗？你觉得这样影是子合啊，理？不是啊，影子也不可能会是这样吧？影子会的，你我不来看一要。下我的穿搭，这个是袜子露出来的那一种吗？室内拖鞋吗？好像蛮好看的。荣威说这个是一个下楼梯10分钟就可以搞定的，所以它是不是有点类似那个8号出口？好，我们先看一下，这里是18层地狱，十八。哦，好，百八？180，18，巧合。不，他这不边这么看多。起来18，然后我这边目前所有的按钮都没有用处，17楼，所以我们要下17楼，10分钟就可以下完17楼。然后这边我在预估应该是门口打开，惊吓。好，我们在这个。OK，16楼，好，我们在这个寂静的夜里哦，因为电梯坏掉了，那点的外送棒久了也会烂，我们当然只好走楼梯下去啦。作为一个单身女子，住高一点会比较安全，但电梯坏掉的时候就很危险。我最近呢，在网络上找了一些声优的教学。东看西看，发现了一些很有趣的事情。多有趣！就是，我们不是都会，比如说会，就是比如说像，14楼，不太对，对不对？看，是不两是个有人声走音。下来？哎呦，看背后毛一下，背后毛一下，要不要可以直跑接回跳去？下去吗？不是啊，我不能跑啊。不要回了吧，就是他那个，他有没有发现有很多？刚刚你好，不要被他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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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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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不要回头，不要不要，13楼，OK，没灯了没灯了，不要。对啊，就是大家有没有发现声优很多声优都很会唱歌？大家有没有发现这件事情？蛮多声优其实都会唱歌，因为声优在发声，他们在讲话要发出那些声音的那个过程，其实跟唱歌的方式是一模一样的。所以学会声优讲话的，也同时学会唱歌的方法，所以他们其实都蛮会唱歌的。这件事情让我觉得蛮惊讶的。11楼，而且他那个，我看那个声优的那个教学，他还有教你什么？比如说啊，你要怎么样可以讲出，比如说正太音啊、萝莉音啊、男生、女生、大叔、御姐。我现在目标就是学看能不能学变成瑞塔的声音。哦，那也很难哦。他有一点像是说吼，就是说吼，你要讲出女生声音吼，
就是他会先教你怎么样发出一个很自然的女生的一般的声音。喂，小孩子不要在走廊上跑步。然后像瑞塔的声音，就是你要先变成正常的声音，然后再稍微再低一点，再低一点，再低一点啊。然后他说那个重点哦，其实也不完全是那个声线，是你要有，你要觉得你自己是瑞塔。这样讲好像有点奇怪，但你就是你懂吗？就是主要是瑞塔的那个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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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哦，要修贵哦，吓我一跳，吓死我了。就你要觉得自己是瑞塔，然后用瑞塔的方式讲话，那你才有可能变成瑞塔的声音。就是性格啊，性格很重要啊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还好吗？还好吗？七，哎，怎么刚不是就已经七楼了吗？你有没有刚才八楼？看，是店长吗？啊，死了！哎，混动了，我混动。啊！什么意思？啊？结束了？没了？十分钟过了吗？当机。带了啊？带了吗？带了吗？带了吗？十四楼，哎，从十四楼开始，咦，哎，没有，这应该是故意的，因为刚刚这边是没有破，所以我们这里应该是有一个结局哦，没有这个结局。哎呦，哎，干，靠北是我自己。哎，怎么会？你刚说瑞塔现在是捂着脸吗？你刚捂着脸吗？小咪咪。哇、哦，很过分呢，难怪都不讲话、啊。咦，所以我刚刚看到他，还是我要赶快用手电筒照他才行？是不是因为我没有照他，所以就让他有机可可以冲上来？很机可，有机可冲，不是很机可，是有机可冲。好，红色，明安。全身穿着红色的高个儿女子会瞬间移动。来了，但是我真没办法，因为他就只让我哎、欸，靠杯，我就是那个女鬼啊！我刚就有在想这件事情，你看我变红色的了。没有，你。有，我一开始不是红色，你是穿裤子，他是穿裙子，是吗？等一下，我这他的这个步履蹒跚，这步伐他走路有点外八哎、欸，是瑞塔吗？正常吗？瑞塔打下楼梯，对啊，我刚是白的呢，对啊，哎、欸，他这个我觉得不是 bug 哦，我觉得是他有意为之哦。不是啊，如果我是女鬼的话，你也让我走快一点吧。刚刚那个女鬼走很快、欸，不过我喜欢她的画质哦，她这个画质跟她这个氛围很不错，非常好。哎呀，破掉了！有人来了吗？谁来了？谁来了？有人来了？谁来了？跟我一样没办法，电梯每一电是整栋的事情，所有有买外送的人都得要走楼梯下去取了，这没办法。我跟你讲，往后看一定死，一定死。现在几楼？六楼。哦，这个雷声可以。有杨安，你回头啊，敢不敢？是没有不行、啊。你不是最爱回头吗？永远不回头。下雨了啦，这个雨做的也不错哎、欸。我喜欢回头，那要建立在我的就是视角可以很快转回来，这个不行啊。这样你就没有办法用很漂亮的操作回头，然后再赶快往前跑啊。嗯哼，对啊，回头是要有一些先决条件的，不能跑快点下楼吗？不行，年纪大了。
都舞龙了。啊，他脚在流血，他脚在流血，合理怀疑穿红衣服脚在流血，可能有遭遇到，可能有。哎呦，可怕！要照他脸，照他脸吗？哦，你刚才照他，第一个你第一次你照他脸他就不见啊，第二次没有照他脸他就跑过来。但我一直觉得第二次那个感觉是故意的哎。女郎说只有我觉得黑吗？没有，真的蛮黑的，真的蛮黑的啊。恐怖游戏不黑就没 hue 啦。哎，他可以调吗？他不能调，他不可以按 ESC 啊，他是不是锁住我的键盘了？我合理怀疑。他姨妈来可以借我绵绵吗？可以可以可以，我们这边都有，我们这边都有备，没事没事。真心推荐，真心推荐月亮杯啊！哎，一楼了，一楼了，一楼了。那是酒瓶吗？哎呦，哎出来了，干干干，被强制下，强制下。哎呦，哎呦，呜呜，哎呦，哇，有点可怕。啊，他从楼上摔下来，对对对，对对啊，他就是从那个没有栏的那个地方摔下来。暗示什么吗？对，所以他我们刚看到他的时候，他头歪掉的原因一定是因为他就是从那掉下来摔死。他说 ：“Boom boom buku boom buku zi boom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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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uku zi no hazu hora sakin。”伊卡卡哒哒的修改不错啊，我觉得不错啊，我觉得不错啊。他说他在 YouTube 有制作过程，这是他第一次做的这个恐怖游戏，我觉得不错，我觉得不错，我觉得不错。要给他一个那个。それでは次のゲームでお会いましょう。しましょう。刚刚后面那个，哎呦哎呦，又来了又来了。哎呦哎呦哎呦，这就是刚刚那个地方。哎，我被卡住，我不能看，我不能看。这个女生真的很高哎，短刀像是宣传游戏哦哦，有，我觉得她的可怕啊，顺便帮你把游戏关起来。我觉得她的可怕是，哎，惊悚感是有，她没有给你大江小江什么之类的，但是她会给你一个就是哎，而且她强迫你要走超慢的，所以就会比较容易小惊小惊的感觉。我觉得不错，很短很短，但我觉得不错。我期待她后面的，我觉得我应该要给他一个赞，我等一下要去跟他聊天，我要跟他说我觉得不错，对对，江江好的江哦，对对对对对。